快明年上路，很多人一方面觉得说，哎呦，等好久了，终于四 G 开放了，但是又怕费率太贵。你看看其他的地方，香港啊、新加坡，四 G 吃到饱，那个月租费最低都近1000元。行政院决定把多收的钱部分拿出来压低费率，免得大家付不起。四 G 明年要上路，民众期待手机上网服务又快又好，但又担心四 G 价格贵森森，手机资费不堪负荷。如果没有设定到超量限速的，恐怕会让消费者啊接到账单的时候啊，恐怕头都会晕掉。四 G 整机价业者方案还没推，但比较其他各国四 G 服务，多半采取用多少付多少的计量方式。有月租费吃到饱的日本、香港，资费最低也将近1000块，比三 G 贵了好几倍。业者怕民众不买账，消费者惯用的三 G 吃到饱专案，到了四 G 恐怕面临取消。国的四 G 服务将是一个剧烈竞争的一个市场，那在这剧烈竞争的市场，透过市场的竞争，业者应该不敢推出太高的资费。目前国内有6家业者取得4G 标案， NCC 期待让彼此竞争自然降价，但得标金额创下1000亿天价，目前也只有2大电信龙头缴费。羊毛出在羊身上，高得标金恐怕转变成高资费， 4G 服务没享受到，恐怕民众得先受荷包。